朋友好，我刚刚从那个两江交汇处的垭口，过来，已经到了俊巴渔村了。我前面这个位置就是俊巴渔村，然后看见这个路边河滩上有一位藏族大叔在那里加工羊皮，我不知道他干什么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这里面应该就是俊巴渔村哈，渠水县的俊巴渔村。这个村子的话，是以前的传统是，他们要打鱼，然后要吃鱼的。应该这个大叔在这里弄的羊皮的话，弄来干什么呢？以前他们的羊皮都是带毛的呀，这个皮为什么把毛出来了啊？在河里面好多那种白鹤，看到没有？哎呀，好漂亮，好漂亮！这个叫斑头雁，对对对。这种叫斑头雁哈，这个叫斑头雁，看到没有？好多在里面。啊，斑头雁，看到没有？斑头雁，哎呀，好漂亮！然后围着这个大叔在这里，我这里过不去呀，过不去的话就在这里问一下大叔吧。哇，这里面还有好多鱼。哎，大叔，你好。哥，听得懂吗？听不懂啊？哦，好好好，听不懂就算了。他听不懂汉语，我估计这个羊皮哈，他们这样把毛全部褪了之后，羊皮拿来做什么用？你们知不知道？做羊皮筏子。以前在拉萨河里面，他们渡江渡河的话，这个羊皮全部是用这个。褪了，把毛去了之后，加工完了之后，缝制成一个羊皮筏子啊，渡河的羊皮筏子，这可以在河里面那个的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好多那种斑头雁在这里飞来飞去的。这他听不懂我说什么哈。一般格朗的意思就是藏族里面叫的喊的师傅哈，格朗。算了吧，他不愿意接受的话，我们就走吧。你看那些，你看到没有？他剪下来的那种羊皮的边角料，那些斑头雁就过来抢来吃。好漂亮！哇，在这里就那就不缺吃的了，在这里，他这个羊皮。褪了毛的，两边就加工好了之后，他就把它放在水里面泡着。这个拿来做什么的呀，格朗？这个拿来做什么的？哦，听不懂啊，哈格玛颂。啊，哈格玛颂，没办法哈。刚刚的这个格朗听不懂我说什么哈，我们就不打搅他了。他在那里加工这个羊皮，应该是做羊皮筏子的。那我们就继续出发吧，不打扰别人了。OK，拜拜，我们继续出发了。回拉萨，我回拉萨还有事情，主要是。哇，在这里停在这，一会儿看到飞机过来了，看到没有？飞机去贡嘎机场。好吧。继续回拉萨，回拉萨4点钟的时候，我要去北郊机场跟那个莫大叔发一个邮包。莫大叔，走滇藏线进来的路上，他的那个车一直有问题，就是说，他是一个比亚迪 F3R 2厢的，他的车开在路上，温度一旦过高就加不上油来，跑个十几。20公里，温度起来了就加不上油了，油泵供油就不足了。他昨天给我打了电话，他今天叫我带到多北郊客运站，有个跑香格里拉拉萨到香格里拉的客车跟他带过去。他现在应该在昌都，哦，不是，在邦达，在邦达还是在芒康？在芒康好像，我记得好像他在芒康。这个油泵是个全新的油泵，我一直买来丢在我车里面，从来没用过。我备用在我车里面的这种油泵的话是通用油泵啊，很多这个店，
电瓶车的油泵跟这个通用油泵泵芯是一样的，它只是个芯子，它不是泵油泵总成，看到没有？我放了一年了，在车里面我都没有拿来用过，因为我一直背在我车里面，防止我的油泵坏了的话，我就直接换上去。现在莫大叔的车辆在路上出现问题了，他就应该怀疑是油泵问题。只要车子一跑热了之后，它因为油泵是电子线圈的嘛，热了之后它就出现这种线圈出现短路，供应这个电机都闷地了哈。所以他在路上的话一直很烦恼这个事情。他早就跟我打了电话的，在云南的时候就说来西藏找我修，结果在路上就跑不动了。而且他那个问题的话我跟他说了，我说你可以在路上自己解决，莫大叔动手能力也强，后排座位掀起来，然后把那个上面一个圆的盖子拆开啊，把这个油泵总成拿出来，然后只换这个泵芯就可以。他这个是通用泵芯哈，通用泵芯很多车辆都通用的。一些面包车，什么，哎呀，反正很多车辆可以通用哈。当然有专用的油泵的话，那泵芯不一样的。还有一个就是有些是总成，好，普通泵芯。行了，不吹了。现在就已经2点钟了。回到家的话，去到北郊客运站，差不多就4点钟的时候就在那里交跟客运车辆，跟他带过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拜拜。我已经到了这个北郊客运站，这个香格里拉到拉萨的大客车，把这个油泵跟他带过去。我不知道莫大叔现在在芒康还是在那个在哪个位置。他跟你打过电话没有？他应该跟你联系过吧？联系了，联系了啊。那我就啥都不写了，你跟他带过去就行了。电话号码，他的生活电话。他的电话你们有吗？电话我没有，他是微信。OK, 我马上把他电话联系过来哈。好的好的好的，马上。哇，这个师傅这个洗车神器还有点好啊，带刷子带喷水的呀。对啊，直接车上在水箱里面接出来的。不是，水是外面接的。水是外面接的。车上接的。你们这车上也应该有淋水箱的呀，刹车。没有。这刹车这不带刹车淋水的吗？没有。哇塞，看到没有，自己喷水，刷子上面。高科技了啊！啊，高科技，高科技，自己喷水在洗车。不用喷水了。就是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夏文亮，啊，刚刚跟莫大叔联系了，他把电话发过来，写在这个油泵上面，就跟他寄过去。他们联系他到哪里？因为这个车是明天早上走，明天早上出发。他现在是在芒康，不知道能不能够开到左贡。如果开到左贡的话，就左贡交跟他；如果在芒康，就在芒康交跟他。明天早上什么时间走啊？明天早上啊。啊。早上7点半车子里出发。那么早啊？你们在拉萨到香格里拉是多少钱的车票啊？650。650也不贵呀。啊，这条路跑多好多次了。一个是不贵啊。行，把电话发过来了，我把它写在这上面交发给你，到时候你交给他就行了。OK。师傅，我电话号码已经写上去了，放在哪里啊？放在那里吧，等一下我看。好的，到时候他会跟你们联系。哎，你们的电话号码？你刚刚在打不是吗？哦，哎呀呀呀，年龄大了，年龄大了，不好意思。哎呀，我放在这个100台上哈。啊，100台上 ，OK， 谢了哈，到时候你们联系就行了哈，我走了。好的，拜拜。OK。跟大伯交跟他们去了哈，交跟这个大客车，他明天早上出发，到时候在路上哪里碰上就交在哪里就行了。行了哈，师傅，我给你放在100台上的。好嘞，再见。OK。刚刚在北郊客运站把那个油泵跟莫大叔寄过去了，他们自己联系，双方都有电话。然后现在3点过，快4点钟了，肚子也饿了。啊，就在这个双流肥肠豆花店吃个饭，吃个素菜，一碗米饭，一个豆花，加一个泡素菜啊，炒的素菜。吃完饭再去，早九点就在这旁边不远，这条路过去的话，也就是10分钟就可以到那个小亭的客栈。因为9点来了2-3天了，本来按道理说，前天晚上回来的时候我就去到9点那边客栈外面
但是那天晚上送人没有办法停车，也没有跟他联系。昨天的话又在忙，确实有事情啊，忙完之后也没跟他联系。今天送完机场的几个回去的人之后，现在就没什么事了。所以说今下午就没工作了，待会儿吃完饭之后就去找酒点，看看他在拉萨是不是在跑外卖，然后看看他的车到底怎么办。好了，不聊了，先吃饭，吃完饭就去找他酒点问一下，看具体怎么弄啊，他的车，拜拜。